来来，给我点吧。哎呀，我这样拿的。我买了点婆婆丁，圣诞回家了，外面有点要下雨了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奋斗绒线，做饭，买了点菠菜，现在菠菜4块钱一斤了，哎，是4块是5块，反正绿叶菜挺贵了现在。这么贵，先不吃呗，我过两天就便宜了。还行，这一天2块钱的，好几天没吃酸辣土豆丝儿，今天炒个酸辣土豆丝儿。这可咱家了，平面的，一冲还好冲。现在的土豆可新鲜了，可好了。我买的是1块5斤的，还有1块5绿斤，一块头头。土豆丝多淘两遍。这时候我们得加点醋，这样炒出来挺实。水开了就捞出来就行，别炒太大劲儿。然后不过凉水啊，直接炒。炒土豆丝稍微多放上一点点油，弄上两个花椒粒儿，然后倒入醋。这个时候我们有点醋啊，大火，来一点点糖和盐，为了中和醋的那个酸味儿，一点点糖就行。我喜欢加一点点生抽。这个时候我们再淋上一点点醋，哎，这样就好吃了。然后来点松鲜，给我来一上辣椒油，勺子勺子，涮个菠菜，这个抹布咋湿的用啊？咱们别干着用，这个抹布真的是特别好使，这都是油，刚才炒，这么就抹上就行，不抹上就抹不着，一冲就掺了。大圣，那个都带上了，然后我们就挤点抹布就行。反正这要是植物油，我们用热水头和凉水头就都可以的。然后家里要是动物油，猪油啊、牛油呀、哪的烫油呀，我们一定要用热水头啊，一头就下去了。它就是膳食纤维的，吸油不沾油，跟以前苏巴诺是一个性质的，好几个颜色呢。你看我都用它这个用来擦那什么，照拍不粘毛，可不打滑，完事了。然后我们把它晾干，别拧干，拧干影响使用寿命，晾找个地方晾干就可以了，很神奇。你开来点油，再来一勺盐，下个菠菜，差不多开了就捞出来，炒完来，不凉水，香米饭，蒜，大家看，好香。来点这个小料油，来点醋，一丢丢呗，这些一丢丢，盐，香油，米饭，可好吃了。哎呀，吃饭吧！吃饭了，接着吃。这菜炒的真带劲，这饭店的感觉呀。酸辣土豆丝儿，隔两天不炒，他就想让我炒。好。你咋不吃米饭呢？早晨剩的小饼我吃的，是吧？米饭没一点。这酸辣土豆丝怎么这么好吃？今天辣椒搁的多。我瞅你这通红，好好吃。我这嗓子。好吃。这好吃。这是炒鸡蛋。我这菠菜。卖鱼食那个大姐跟我唠嗑，她说她天天可害怕她哪一天不能动了，卧床了。她一个姑娘，就一个姑娘。她说的是，你说我姑娘咋整我呀？我倒不怕死，我就怕哪一天我瘫了。她说你们今天下雨说不出，我说我们可盼望了下雨了。下雨了，理所当然的能歇着呀。她说下雨。我家那个他也不带不出的，就是棚。我说下雨就歇吧，他说他想多攒钱。妈呀，拉倒啊！算户口本的时候，他都拿出钱来。
想太多了。我问大姐，你俩现在退休金能开多少啊？她说给我开2000多。那行，挺好的。感觉我就想多点钱，就怕哪一天生活不能自理了，雇人，焦虑症吧，大姐焦虑说。症呗，想太多了。咱想法就像说的，有人一开始怀孕的时候就说："哎呀，怕孩子确定生出来不好。"都不要这么想啊，顺其自然。也谁也不知道明天。对呀，那咋说过好每一天呢？谁能知道明天和意外哪个先来呀？官再大再有钱，也不知道明天咋回事自己。对呀，反正可能之后每个人都有这种想法，都有把事情往坏了想，对呀，都有可能。不用那么想，就好好过好每一天。该来的事情来了就接着就完事了。你想。他来了咋的？你就不承受了吗？你让吧，你让承受啊！有谁都不希望那样。你说人最怕的就是，寿命还有，然后呢，嗯，哎呀，躺床上，确实是挺残忍。对，你尽量注意点。别想那么多，嗯，爱咋咋地呗，对，顺其自然顺呗。其自然。你说爱咋咋地。我不想给孩子添麻烦。那过些日子发现要发生的事情，那还该添麻烦也没有办法。谁也不希望给孩子瞧添麻这姑娘都不让他干了，人多不容易活一辈子，哎呀妈，像，生老病死的真是，谁都脱不了。行，咱吃完了，该走了。今天凉快点。